特价的时候买了一罐八角麻油，但是呢，不知道这个盖子怎么打开，啊，后来研究了一下，终于搞清楚了，啊，我们先看看它的盖子这个特点，它上面呢有一个白色的这个框，然后里边是一个铁的，啊，只是是用手摁一下，但是这样摁呢是不行的，我们要把这个白色的框呢先打开。我们要先拿剪刀把这三个点剪开，但是呢，这里呢不要剪。剪开之后呢，这个圈就可以拉起来。记住这个地方呢是连着的啊，这样呢就可以把这个白色的先打开了。你看是这样的情况，把这个白色的打开了，然后呢这个时候再按它这个图示拿手指一摁，它就弹开了啊，就是这样的。然后现在呢，我们倒到这个油瓶里边，大家注意一下，我现在这种倒麻油的方法并不是最好的，虽然我们一般人都是这样操作，但实际上这是有缺点的，会漏油。而实际上呢，这个铁罐麻油在设计上给我们预留了一个导管，我是第一次使用，没经验，所以不知道。我们看这个导油口这里呢，有一个塑料的导管，可以拔出来的，我等一会儿给大家演示。现在呢，我们用纸巾将漏出来的油擦干净，然后将铁盖还有塑料盖都封回原样，保持密封。现在给大家看一看它自带的那个塑料导管，啊，里面这里呢有一个这种啊，我们就可以倒的了。利用这个塑料导管倒油就不会漏油了。